牛骨髓。好久没吃这个牛骨髓了，好多。好像在喝油。腊八蒜9.9一袋，19块，39块9十袋。有的没有，纯纯的油。全油，哎呦。
晶莹剔透的油。牛骨髓，好久没吃了。哎呦我！卡这儿了，这次得照着。
真香。牛骨髓，
牛骨髓，牛骨髓，听说这个也叫上头神器，我来尝尝啊，尝尝这个大的。哎呦哎呦妈呀，掉了，浪费了一个，这个挺贵的。这不是在喝油吗？啊，好追。
嗯，看见。这上面还带点肉呢，配点料吃。就是油啊，要是两瓣蒜就更好了。